温病调变记载的桑菊饮竟能解决风热初起的核心不适，多数人只知它治咳嗽，却忽略了现代研究的重大发现。桑菊饮源自清代医家吴居通的著作，原文明确指出，太阴风温但咳身不甚热微咳者，辛凉清剂桑菊饮主之。这短短17字奠定了它的临床地位，它被归为辛凉解表剂，与银翘散、白虎汤并称为温热犯肺的治肺三方，其配伍堪称精妙。桑叶甘苦性良善，平肝风右走，肺络宣肺气；菊花辛甘性寒，能补金水二脏，清利头目。二者作为君药，直击风温犯肺的根本。杏仁降气，止咳桔梗，宣肺利咽；一宣一降，调畅肺气，共为臣药。连翘清热解毒，薄荷疏散风热，芦根清热生津。三药辅助增强疗效，是为佐药。甘草调和诸药兼能润肺，用作使药。全方8味药，清平和，无重浊之品。核心功效首推疏风清热，这是针对风温初起的关键作用，能驱散上焦风热之邪，缓解发热、轻微头痛、微有汗出等症状。多数患者体温多在37度5至38度之间，热势虽轻，却缠绵难去。桑菊饮能温和透邪，避免热邪内蕴，宣肺止咳的功效更为突出，这是它与其他辛凉方剂的核心区别。针对热伤肺络所致的频繁咳嗽，无论干咳还是咳少量黄黏痰均能起效。临床医学进展2024年第2期研究证实，其对急性支气管炎的改善作用明确，相关临床文献引用量已超40篇。现代药理研究带来更多突破。中成药杂志曾发表研究，桑菊饮具有解热、抗炎、抗菌、抗氧化等多重作用。中国中医科学院实验显示，连续饮用2周，肝区红外热成像温度可下降 2.3 摄氏度，这为其疏肝功效提供了数据支撑。另有研究表明，其对过敏性鼻炎症状缓解率达 67%。 桑菊饮的应用早已超越传统范畴，临床可用于感冒、急性支气管炎、上呼吸道感染等疾病，甚至在抽动障碍前庭神经炎的治疗中也有应用，体现了中医异病同治的理念。但应用需紧扣风温初起邪克肺络的病机，热象偏重或无表症者不宜单独使用，并非所有人都适合饮用。风寒感冒者禁用，此类患者多无汗恶寒，明显与风热症截然不同。脾胃虚寒者慎用，方中寒凉之品可能引发胃痛腹泻，阴虚燥咳者亦需避用，其宣散之力可能耗伤津液。饮用方法也有讲究，传统为水2杯，煮取1杯，日2服。现代冲泡可借鉴古法精髓，过敏性鼻炎患者可冲泡后用蒸汽熏鼻10分钟，需祛湿者可加5粒炒薏米，排水能力可提升 40%， 但加减需遵循辩证原则。随着研究深入，桑菊饮的价值不断被发掘，从经典方剂到现代养生饮品，它的生命力在于精准的配伍与病机契合，但大众对其认知仍存在诸多误区，比如将其视为万能止咳药或长期盲目饮用，这些误区可能导致药效不佳，甚至损伤身体。掌握其核心功效与适用边界，才能真正发挥其价值，这也是传承经典方剂的关键所在。桑菊饮的魅力在于轻轻之中见功力，平和之中显疗效，它是中医辩证施治理念的生动体现，更是古人留给今人的养生智慧结晶。了解它的功效，更要明晰它的禁忌，科学饮用才能收获健康益处。涉及到治病及疗效的，一律不作为专业治疗的根据，请务必咨询专业的医生。